你好，想弄点啥？你好，老板，你赶紧给我看看，俺爷给我这几块银元值不值9万块钱？都叫我急死了。能不能值9万块钱？对，7个。啊，我先上手瞅瞅。好好好，你赶紧看看，10万合计。都是苹果级入口盒的。对，还是 PCGS 的。哟，这些都是带分的北洋龙啊。呀，还有45分的。不错，这状态真漂亮。10万火急，啥情况呀？这是？啥情况啊？因为这一件事儿，俺一家从昨天到现在都没睡着了。啊？明天我结婚呢。明天结婚呢？这是好事啊。哎，别提了，好事啊！请帖啥都发出去了，酒店、婚纱、婚车啥的全部都订好了。啊。彩礼28万8，也给俺丈母娘了。哦。谁知道昨天打过来一个电话，说嘞。他旁边邻居闺女结婚下了60万彩礼，他要下28万8嘞，就感觉人家该看不起他闺女了，说的给俺也加到60万。60万的彩礼？对，我的天、啊、说的不能让他闺女丢了面子，不能让他家族丢人啊、哦！这叫俺爹妈可愁坏了，这亲朋好友都知道了。那是，这突然加30万2万彩礼，都是普通人谁受了了啊？那是那是，俺爹一夜没睡觉，俺爹说了，你这样做不合适。他说了，你要是真想结婚啊，我砸锅卖铁，我都借卖鞋，我也叫这个婚给你结了。但是呢，这个儿媳妇我十分不满意，没这样做了，亲家我不满意。那是那是。俺爹看我咋说，我也没办法，我也没碰见过这样事啊，责任也不出现我身上，那是我也没经历。啊、哦。我感觉反正亲朋好友都知道了，他还说了，60万下过去还给我了。啊、哦。我给俺爹说了，愿意结。俺爹开始从昨天开始到今天一直借钱。最后借了还差8-9万块钱，然后俺爷知道了，俺爷年龄大了，一直没想让他知道。俺年轻人都受不了，别说这。那是那是那是，这突然加彩礼，这有点那个啥了。哎、他要早说，对不对？这30多万，谁能一家大人？那是。俺爷说的，这是他的，姻缘啊。说本来都是留给我做传家宝嘞。哦。然后说的，这既然遇到事了，他说的能卖9万块钱，我感觉不能行吧。嗯，老爷子看来收藏银元不是一天两天啊。对，他退休之后他就喜欢玩着，我怎么问他了、哦、他都说1块嘞、5毛嘞、2毛嘞啊，我感觉不能行，可能老爷子长时间没跟人接触，有点给时代脱口了。不不不，你听我讲、嗯、老爷子这是放的这几个东西挺好、嗯、你可能小看老爷子了，你也小看这些银元了、嗯，我刚才看了一下、嗯、全部都是 PCGS 的评级银元、嗯、北洋龙清一色的，我看里面啊还有短尾长尾、哦、小字板啥的都有、嗯、是这些 PC 带分的这个北洋龙啊、嗯、价格还挺高，你像普通的裸币的话一般现在确实是3000、4000、5000，那不够、啊、也就那样。7个才是2-3万块钱，实在借不来钱了。你先别着急，我说的那是裸币，没有苹果级的。但是 PCGS 这个公司呢，它是全球评级银元最严格、最硬的盒子，它有那个溢价呀。你像这，比如说这个 XF40 的这个北洋龙吧，哦，这个是一个长尾龙，像这个。现在我估计应该在10000左右，就这一块儿，1个10000，对，一块就是7万了。哎，不不不，这还有45分的，嗯、你像这个45分的，这个龙鳞真漂亮，高额头，暴龙鳞，字口全深打，还是老味道，这都是一流的品相、嗯嗯。像这个估计没有2万也得1万大几，真明白吗？那是。好好的给我看看，咦，这真是俺爷。这一出手真解决我的大难事了。你现在差多少钱吧？9万。9万块钱。嗯。我给你看看啊。嗯。那你这些几个45的呀？我看看。啊，有3个45分的。然后其他的4个都是40的。那你估计我给你算下来可能8万多块钱。不到9万。但是你这着急用的，我就给你弄到9万。有啥说啥的，一场大喜呢，不能说因为差个几千块钱啊，嗯，再让你这马上都晚上了，再让你去借，这样吧，我直接给你拿9万块钱。谢谢老板，谢谢老板。啊、有啥说啥，你就是让我出去借，我也借不来了。这一天借32万，都叫我愁坏了。那行，那啥也不说了，确定要出手了。都要出手，俺也给我都出手了。啊，
那行，那我下面给你拿钱。这钱啊是前两天在银行里取出来的，嗯、你数一下，一摞是一万。是的。这是四万。四个。六个。六个。八个。九个。我确认一下。哎，你再数一下。三四六七八九。对，前后两清，数一下，好吧？你这没问题，这都没拿出来，应该都封存的。那中，那中老板。东西我就留下了。